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2号星期三华尔街电视新闻。我是维仁，在纽约为您带来最新的财经消息新闻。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标指最长牛市，年底望见3100点， Walmart 挑战 Amazon 卖电子书，中美新关税即将生效。首先要来看到最长的牛市了，标指年底望见3100点，美股金轮牛市踏入3453日，打破历年来最长牛市的记录，市场关注声浪能否延续。有分析指出，牛市持续多久只是数字，不同反映股市有否动力继续向上，美股的经济好坏才是关键。资产管理公司 Bell Pointy 的首席策略师尼尔森，他认为环顾全球，美股相对上仍是非常良好的资产，投资者如果要将资金从美股转移至新兴市场，绝对要三思。今年以来，欧洲股市以及新兴市场分别累跌 7.7% 和 7.9%，MSCI 亚太指数则跌了约 6%， 唯独美股累升了 6.2%。 顾问公司 Yardeni Research 的总裁亚德尼他指出，牛市长短根本不重要，着眼的应该是经济强弱，倘若经济衰退，股市便会逆转，而目前企业盈利显然亮丽，牛市无疑会持续，并预期标指年底会升至3100点。摩根大通的行政总裁戴蒙，他早前也提出，良好的经济将继续推动股市，预料牛市将持续2至3年左右的时间。早前另外也有分析指出， Walmart 的营运状况十分的理想，侧面反映了美国经济十分的理想。每周惠顾 Walmart 的人口超过了美国人口的 40%， 而公司上季同店的销售增长了 4.5%， 为十年来的最强劲。接下来关心中美贸易战的相关消息，中美即将再度开启贸易谈判，8月22号在华盛顿进行，而双方在向对方征收的新一轮160亿美元的商品关税即将在明天生效。这次双方降低主谈的官员层级，被指可能会有利于在具体领域寻找共识的空间，为下次谈判做准备。谈判之前，川普继续以受害者姿态要求中方纠正不公，他认为中国在太长时间内占了美国太多的便宜。而这次谈判，中方派商务副部长王受文率团前往华盛顿，与美国副财长马尔伯斯对阵。本次的谈判层级比之前两次要来得低，前两次是由中国的副总理刘鹤出面，分别在华盛顿与北京，与美国财长姆努钦和商务部长罗斯对谈，这两次都没有达成任何的共识。美方随后向中国征收340亿美元的商品关税，中方同时也是这样子的回应。据路透社回社，这次在华盛顿举行的中美贸易谈判为期两天，由双方中层官员进行磋商，可能为进一步的谈判设一个框架。另外也有预测认为，中美双方派中级官员谈判会比高层谈判要来得更加灵活，中方也许会在金融服务领域向美方做出让步。美国的商务部在8月16号其实就已经发布声明表示，中方欢迎在对等、平等、诚信和基础上展开对话和沟通。川普则是以不公平贸易受害者的姿态，坚持要求中国满足他的需求，他并威胁对更多的中国商品加征关税。川普周一向路透社表示，与中国的贸易争端需要时间，因为中国在很长的时间内获得了太多，已经被宠坏了。接下来关心这个 Walmart 的消息，零售业巨头 Walmart 今天宣布将与乐天 Kobo 合作开设旗下的首家电子书商店。现在呢， Kobo 它拥有约600万本的数字图书，很快的这些图书将会出现在 Walmart 的美国网站上，作为 Walmart 现在的有限的实体图书业务的补充。
此外 ，Walmart 今天还宣布将推出每个月$9.99的有声读物订阅服务。这个价格跟 Amazon 的有声读物订阅服务比起来，要便宜了$5。今年一月 ，Walmart 与 Kobo 他们建立了合作关系，在日本推出了在线杂货的配送服务。上个月，在线服务范围拓展到婴儿类的用品。本月早些 ，Walmart 还与 Ellen DeGeneres 合作推出了全新的服装系列。业内的人士表示，这很明显的是 Walmart 的进军的电子书市场，也是直接的向 Amazon 发起了挑战。众所皆知 ，Amazon 之前就是透过销售在线图书起家的。目前 ，Walmart 的在线业务已经初步达到了成效。在最新一个季度 ，Walmart 的在线销售额度增长了40%。当然，与 Walmart 的门店业务营收相比，在线的业务销售仍然是十分的微不足道。但是，它也证明了 Walmart 在这个领域的巨额投资已经开始慢慢有了回报。除了推出电子书商品，消费者还可以在 Walmart 的3500家零售店购买数字图书卡。此外 ，Walmart 还将透过网站和1000家零售店销售 Kobo 的电子书阅读器。接下来是 Uber 优步的消息。Uber 将就性别歧视、骚扰和种族歧视的工作环境指控支付和解金。56位涉及案件的 Uber 前员工和现有员工将获得总共计$1,900万的赔偿金，平均每位员工可以得到33,928.57美元。此外，另外有$5,100万的赔偿款将在上诉员工和其他集团的诉讼中，及薪水差异的女性和少数族裔员工中平分。该平分这个涉及约大概有480位员工，其中每位将获得平均稍于低于$11,000的赔偿金。根据彭博社8月22号的报道指出，这次 Uber 就性骚扰和敌意工作环境指控提出和解的赔偿金额，是基于不当行为的严重程度和持续的时间、支持证人和相关资料、对受害者的影响、加害者的工作职级以及其他的情况，整个的一起做出一个评估，再计算出来。针对 Uber 的该诉讼于2017年的10月提出，随后参与者的范围就越变越大。根据 CNN 在8月22号的报道指出，一开始3位女性拉丁族裔的工程师表示，他们的薪水比其他的白人或是亚裔的男性同事要来得少，并称 Uber 采用了一种歧视性的等级系统，女性员工和有色人种员工被系统低估，即使表现得一样或者是更好，却获得了比平均更低的排名。这种系统部分决定了员工的升职。而诉讼文件中还提到， Uber 是根据员工过往的薪酬来设定员工他们现在的薪酬，这对女性本身来说就是有不利的影响。随后，这56位员工出面描述了他们在 Uber 涉及的歧视和骚扰的工作经历。他们代表了一个更大的集体，共约480名从事特定软件工程的女性员工和少数族裔的员工。根据8月22日律师为员工提交的文件，到目前为止，只有2位和解案中涉及的人员选择退出。发起集体诉讼的成员当中，没有人提出异议。关于批准此次和解的听证会将于11月6号举行。根据科技网站 Call of Mac 的报道指出，由于苹果可能在未来数年后才有希望在印度设立专卖店，因此苹果放宽对印度特许经销商的限制，允许他们在大城市开设大型的商店，销售自己的产品，以作为无法在当地开设专卖店的权宜之计。报道指出，对于想在印度开设零售商店的企业，印度政府有相当严格的规定条件。依照印度相关的法律规定，苹果需要在印度制造30%的产品，才可以获准设立专卖店。不过到今天为止，苹果还没有办法能够满足这些条件。
只是多年来，苹果想在印度开设专卖店的想法始终没有改变，也积极争取印度官方的批准。甚至苹果的执行长 Tim Cook， 他在访问印度的时候，都曾经与专门与印度的总理 Modi 讨论这件事情。根据印度当地的媒体《印度经济时报》指出，到目前为止，苹果直接投资开设专卖店的计划还是没有获得政府的批准。因此，苹果也不愿意再等下去了。他们将允许特许的经销商在印度各大城市开设旗舰苹果优质经销商零售店。目前已经约有150家印度特许经销商在销售 iPhone 和其他的苹果产品，但只有数家旗舰的经销商而已。有消息指出，2018年上半年，苹果的手机在印度其实出货量不到100万只，这使苹果在拥有14亿人口的印度市场中没有办法挤入销售排名前五的行列。分析原因，除了苹果 iPhone 手机本身价格已经比较高之外，印度政府还征收关税所导致的。接下来是一则脸书的消息。Facebook、脸书、Twitter 和 Google 母公司 Alphabet， 他们合共删除了数百个账号，这都是因为之前有报告指出，这些账号涉及协助伊朗做虚假的政治宣传，在美国、英国、拉丁美洲以及众多地区散布虚假的消息。美国网络安全公司 FireEye 发表报告指出，发现有一批人士在本月利用 Facebook、Instagram、Twitter、Google+ 和 YouTube 的平台为伊朗做虚假的政治宣传，而这个计划主要针对在美国、英国、拉丁美洲和中东地区的用户，向他们散布假新闻，试图影响这些地区的人民。报告又指出，相信伊朗的行动并非企图影响美国中期选举，主要是宣传符合伊朗利益的政治陈述，包括反对沙特阿拉伯和以色列，支持巴勒斯坦等。Twitter 他也指出，已经删除了284个相信与事件有关的账户。Alphabet 他们则还没有透露实际的数量。Facebook 指出，已经删除了250个专业，并且删除了392个 Facebook 和 Instagram 的账户，部分的专业有数十万用户追踪。这公司也表示呢，有些用户在花费了$12,000左右在 Facebook 和 Instagram 的平台卖广告。Facebook 也说，已经删除了多个被华府定为与俄罗斯军事情报部门相关的账号。接下来是华尔街简讯。美国和墨西哥的 NAFTA 已经达成了初步的共识。根据彭博的消息透露，美国和墨西哥接近就如何协构新的 NAFTA 达成了共识。不过，关键的这些问题仍然存在。美国提出的一些墨西哥和加拿大至今还没有同意的关键要求，包括了5年后协议到期自动终止的落日条款、政府合同规定、解决投资纠纷的办法。加拿大政府两位不愿透露姓名的政府官员周二表示，加拿大还没有收到任何的相关通知，所以问题也还没有得到解决的方案。这个月呢，苹果的公司将成为第一家达到$10,000亿市值的美国公司。在 Steve Jobs 他去世的时候呢，苹果市值只大约为$3,500亿。本周五，他们现在的执行长 Tim Cook 将获得28万股与他继续担任首席执行官挂钩的股票。如果苹果在过去3年的股市回报率超过了标普500指数中的至少2/3的公司，他将还会另外获得不超过80万股的股票。Elon Musk 他每日每夜亲自在 Tesla 的工厂监督生产，但是他在人不在公司的期间呢，公司其实也是正常的运行，并且实现了一直以来努力追求的每周5000辆 Model 3的产能目标。但是他十分坚持的这个行为哦，让大家觉得他也许在身体和心理方面都出现了问题。管理行为和心理学方面的专家指出，当 Elon Musk 他所有的事情都要亲力亲为，而不是信赖自己的团队的时候呢，他是自己成了英雄，但是也陷了公司和他自己的健康于巨大的风险当中。如果Elon Musk 他哪天出现了什么事情，相信董事会也会质疑他的观点。
医疗专家和管理专家出于道德原因拒绝推测 Elon Musk 的精神状态，特斯拉和他们董事会代表也拒绝向这件事情做出评论。俄罗斯卫星网报道，中国今年的电影票房收入将超过1000亿美元，这样的数字仅比世界主要的电影市场北美要少一点点而已。到了2020年前，摄影综合体的数量将增加到53个。无论中国电影如何的发展，不会需要到这样子规模的电影城，因此中国很快就会变成可以拍出像好莱坞般世界级的大片的这样子的一个电影规模。以上就是今天的华尔街电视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更多内容请浏览华尔街电视新闻网站，网址是 www.wallstreettv.com。我是维仁，我们明天再见。